香港公屋3至4人間3房，仲保留客飯廳，睇點規劃嘅。女仔房靠窗櫃筒加上翻櫃組合地台床，床頭儲物櫃，收納雜物，連着到頂衣櫃。D3掛起身先唔易皺，側面書台組合，做玻璃門板唔惹塵。男仔房同樣地台床，收納過櫃備褥，床尾處吊櫃，榨乾空間，獨立書台唔晒增住位。雙開門衣櫃收納唔會少。主人房同樣地台床，同側吊櫃隱藏雜物，開放格當床頭櫃，床尾衣櫃都好執得嘢嘅。自身櫃加板材當場用，少少空間都唔冇睇少嘅。咁樣3個房間獨立互不影響。客廳組合電視櫃，滿足多種收納需求。L 型多功能鞋櫃，上下分區，慳空間唔慳功能。過渡成排吊櫃，減輕收納壓力。好設計不單是追求視覺感，在預算範圍內追求性價比。PM 我獲取詳細報價我。